Hello，哥哥姐姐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呢又来插秧了啊。之前田没有水嘛，所以就没插，一直放在这里。这2天下雨啊，有水了才给它扒了。先把这里插了，然后再挑到那边去，那个干田那里有一点水，再拿到那里去插。多秧了。上的海路。